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这个旁边是第二帅的，我们马上去装一个内机啊，一个柜机啊。这个因为它在装潢，装潢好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把它装起来。一般装一下这个多少钱呢？等会儿跟你们讲一下，要注意哪些细节啊。这个格力空调界这一台啊，这个叫 Q 博啊 ，Q 白啊，管它 Q 啥啊 ，Q 啥不重要啊。那上次我们拆的，把它那个管子翘起来了，因为它这里边，好像是贴这个新的瓷砖还是什么东西。马上把它装起来啊！这个装内机啊，因为我们外机的管子没有拆，所以只拆了里边和管线。马上让胡师傅来演示一下，给大家注意一些哪些细节啊！第二帅的上吧，看这个头型又是小哥给他剃的啊，属实是呢提升了一些他的气质。但是他骨子里呢，气质是略是比我要稍微差一点点啊，这个是自身带的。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它的这个内机的主板啊，主板设计的还是比较干净整洁的啊，还是像小哥之前的视频讲的，就像一个人的穿着打扮啊，干干净净、立立正正的啊。虽然说主板有点大啊，你在找什么？找半天找不出来啊？你这头型也没支棱起来呀、我这白给你剪这么好看，能好看支啥呢？支哎呦，你这跟小哥时间长了，你也自信了是吧？这个是一台2匹的啊、我还以为是台3匹的呢，整了半天我说它轻飘飘的。像我小哥也是一个比较勤快的人啊，这个虽然在镜头里边没有展现出来啊，因为我不拍呢，这个也展现不出来胡师傅有多么能干，知道吧？好，把盖子拿下来吧。这个就是我们拆的时候呢，防尘盖盖的好好的，那里里外外都有防尘盖，那个小的被它拿掉了，粗的还在上面。这样的话，你这空调啊，你讲实话，你就把它拆完以后，只要堵起来，你摆个一辈子，空调都没得事哦。管子我们接上去了以后，一定要用2把扳手把这个管子给它紧一下啊，因为它这个它没有固定式的，这种悬空的必须要用2把扳手。你要是用1把扳手，哎呦，怎么有？刚才不小心啊，有个蚊子咬了小哥一口。用2把扳手紧就行了。哎呦，又来了，没有弹簧管吗？好像12的哪个弹簧管？12的哦，2匹的，对，我都忘了，我以为3匹，3匹肯定有弹簧管。这个粗的接上去呢，我们还是同样用2把大。我不给你拿这个扳手了，你不用啊？不用。这个大的一定要用2把扳手，一定要使把劲儿啊，一定要把它紧，就是搞得非常紧。如果是松了的话，它就会漏气，行不行 ？OK 啊，我看你没咋用劲啊。我用的是内力。哦，还内力的。什么东西？哦，是这个意思。把它包扎一下，这个头子我们接上去了以后，一定要把它包扎一下啊！不包扎的话，它到时候会有水啊。有的空调啊，它为什么滴水，就是因为这个头子没包好，知道吧？没包好，它又有那个冷凝水啊。外面这个活呢，就必须要小哥来操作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小哥啊，毕竟他这个胳膊呀稍微细一点，就在这个地方要排空。这个我看我手好像也不是很好够哎。这个小哥啊，刚才这个说错了啊，这是一台410的变频的，不能排啊！马上抽真空，我去拿真空棒去啊 ！Sorry。这个俗话说得好啊，知错就改就是好同志啊！接下来我们来演示一下抽真空。这个它两边都有这个护栏，只能小哥这个趴下来。哎呀！不行啊！操！把这个加热口螺帽下掉，因为我们本来它这个管子啊是没有松的。哎呀，这全是草啊！把加热口下掉。怪，这空间真是有限啊！哎呦我的个乖！哇，手还是不够长啊，要长到1.8米才行啊！
啊，下掉下掉。那这个我们下掉，下掉以后把这个真空棒给它接上去，因为我们外机管子是没有松的，知道吧？所以直接接上去抽真空，抽个20分钟。哎呦，哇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像这种，哎呀，像这种变频的，而且还是贵机的话，我建议大家抽真空不低于15分钟啊。时间长一点，把这个空气啊尽量抽得干净一点，要不然在这个里边一旦有空气的话，混入空气效果会差啊。我们抽真空，我们抽的是这个管子和内机的空气啊，因为外机的压缩机它里边制冷剂我们是收好的，而且这台空调也用了也没几年啊，还比较新，所以我们抽这个真空啊，抽的是管子与内机的空气，而不是外机啊，外机是不抽的，知道吧？抽真空时间到了啊，把这个表先关起来，把表关起来，真空棒不关，马上开阀门。我们首先把细的开一点点，开一点点，然后再把这个粗的加热口下掉，这样的话这个里边就绝对不会有空气了，知道吧？然后把真空棒下掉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制冷剂的阀门全部都打开，让制冷剂循环就行了。我们管子阀门全部打开以后，那3个铜锣帽必须要用扳手紧一下啊。现在正在试机，你看这个单位该除草的，这个草都草我要给它拔一下，要不然它这个进入那个挡风叶里边，效果怎么样？哎呀，怪，这效果太好了，美丽动人啊 ！OK， 开路嘴儿，空调我们装好出来了啊。这台空调呢，就是拆内机，然后这回呢再来装内机。这是一台变频410的啊，然后是2匹的，收费的话是3张啊，3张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啊。如果你是楼层高的话，可能还加个高空费啥的，因为你毕竟要出去这个抽真空啊，还要开阀门。所以大家在装这个空调的时候，其实空调装起来都简单，但是就是一些自己要用心做一些细节，做好的话都没有问题啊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